我们给这个小宝宝画一个小海豚，嘿嘿，他是一个小男孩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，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动啊！顶在头上吹不散，我抓在手里捏成棉花糖。海豚要戴一个花环了啊！好，我们这个是戴花环的小海豚，戴花环的小海豚。那个风景都漂亮。来，这是30号。